女孩才八岁，已是组织里最顶尖的杀手。独自面对十条恶犬的攻击，她丝毫没有胆怯，仅用一根小木棒便把眼前所有恶犬逐一击杀。女孩的亮眼表现令组织领导非常满意，但他们要的还不止这些。组织对女孩的脑部进行重造，让她的能力变得更强。一开始，女孩可以仅凭意念就将魔方捏造成任意形状，在经过不断训练后，有人射箭偷袭她，女孩就算蒙着眼也能立刻化解危机。很快，她成为了组织内的一级变种人。作为组织头号变种人，她的力量深不可测。就在这天，女孩杀死了看守她的守卫，从组织里逃了出来。组织头目白博士得知后，派出杀手部下进行搜寻，奈何还是被女孩逃脱。另一边，女孩拼命狂奔，最终晕倒在一个农场。就在此时，一位大叔发现了她。好心的大叔叫了位医生给女孩治疗。医生在检查过后告诉大叔夫妻，女孩身体无碍，但头部有损伤，可能会引起失忆的后遗症。看着女孩满是伤痕的身体，大叔夫妻动了恻隐之心。正好夫妻俩又无子无女，就这样他们决定领养这个女孩，并给她取名叫多美。时光飞逝，十年后，多美已经长大成人。为了给养父母分担压力，她会开车去城里购买饲料，回到农场后再帮着养父干点农活，日子平淡且幸福。可因为养母患上了老年痴呆，身体状况日益下降，原本不富裕的家庭雪上加霜。看着家里经济压力如此之大，多美生病了也不敢说。每到夜晚，她的头块剧烈疼痛，吃药也没有办法医治，她只能在网上查找头疼原因。家里已经没钱负担她去看医生。就在这天，闺蜜给多美安利了一档名叫《明星诞生》的节目，第一名奖金高达5亿。为了赚取奖金，多美报名参加了节目，在初赛时一展歌喉，获得了直通卡。而就在才艺展示环节，多美展示了一个魔术，只见她竟凭空让手里的话筒悬浮在空中，综艺效果拉满。结果出来以后，多美拿到了当场的最高分，获得了晋级下个赛场的门票。闺蜜十分高兴，她们一同坐上列车前往首尔。而她们不知道的是，多美这次在电视上露面，也被组织头领白博士看到了。她立马让人去追寻多美，危险正在悄然逼近。只见她一个手势，刚刚对准她的手枪，立刻调转方向，指向了地上满脸鲜血的男人。再一歪头，而罪魁祸首在一旁露出了诡异的笑容。这个男人叫宇植，他和多美一样也是变种人。就在十年前的那个夜晚，他也想逃，可最终还是被白博士捉了回去。就在列车上，他找到了多美，在对面坐下之后，还叫出了多美儿时的名号。안녕하세요。可多美却只是盯着他，仿佛完全不认识眼前这个人。宇植以为多美在假装失忆，不屑地笑了。下一秒，他伸出一巴掌，直直地朝多美扇来，而多美只是掉下两颗金豆豆，丝毫没有要还手的迹象。看着多美的反应，宇植有点惊讶，难道是真的失忆了？见试探无果，为了避免引起人们的注意，宇植只好起身离开，暂时放过了多美。但危险并没有就此结束。多美来到首尔参加节目，凭借出色的嗓音，她再次成功晋级。可录完节目准备回家时，多美地头痛再次发作。她想起医生的诊断，医生说她得的是绝症，现在流鼻血就代表着病情的恶化。从厕所出来后，多美假装无事，准备和闺蜜打车回家。就在此时，几辆黑色轿车开了过来，几个陌生人走了下来，为首的人递了张名片给多美，说是看过她的表演，想和她聊聊签约。闺蜜感觉不妙，赶紧把多美拉到一旁，拦了一辆的士逃走了。到了晚上，多美的头痛又开始发作。正当她痛不欲生时，她听到家里有陌生人闯进来的脚步声。多美刚冲出房间，就有人把枪指向了她，正是白天那群身穿西装的人。为首的人问了句和宇植一样的话，你是当年的魔女吧？多美很疑惑地否认，并请求他们放过她。对方不信，还指了指脸上的疤，说自己差点死在多美手上。随后抓住闺蜜，把刀架在她的脖子上，想以此要挟多美。见多美死活不承认，对方示意手下动手。就在这时，多美眼神一变，내가 아니랬지。一瞬间，屋内所有的杀手都被多美拿下。可就在杀完人后，她好像又变成了正常人，惊恐地丢掉了枪。她回头看着闺蜜，闺蜜脸上写满了恐惧。此刻的多美对她来说无比的陌生，多美自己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就在此时，宇植出现在楼下，她笑着问多美，怎么样，记起来了吧？尽管已经大开杀戒了，多美还是在不断否认。宇植耐心已然耗尽，她对多美说跟他们返回组织，如若不听劝，就把她的养父母以及闺蜜都杀了。为了亲人朋友的安全，也为了查清自己的身份，多美没得选择，只能跟随宇植离开。
随后多美被带到了一间实验室，多美被强行绑在手术椅上，一旁的人拿出箱子里的针管，然后拽住多美的头，直接将药剂扎入了她的体内。一瞬间多美恢复了超能力，白博士露出了满意的笑容，因为注入这种药剂后，多美就再也无法摆脱她的控制。白博士心里打着完美算盘，没想到的是打完针的多美眼里突然充满杀气。솔직히기대이상이네。随后多美一巴掌拍死了身边的守卫，接着拿起枪对着镜子，白博士就躲在后面。多美连续开了好几枪，却打不穿这防弹玻璃，白博士被吓到了，命令手下喷出催眠气体。多美十分淡定，转身与迷雾融为一体，然后一个闪现来到了白博士身边。原来多美根本就没有失忆，她一直在寻找白博士的下落，想要解决使用超能力带来的后遗症，可对方藏得实在是太深了，怎么也找不到。眼看生命只剩下最后三个月，于是她换了一个方法，参加综艺节目，主动暴露自己，让白博士来找他。没想到对方不仅找上了门，竟然还研制出了特效药。与此同时，房间外的宇植意识到情况不对，带着手下前往实验室。多美一枪打在白博士的脚上，拖着他走出了实验室。突然有人闯来，是宇植杀了进来。多美拍拍灰尘，轻蔑地说：“너한분사이많이세졌다。”宇植低头一笑，小时候训练，他曾被多美打得半死不活，但现在不同了，他已经蜕变得超强。可多美却笑着说：“너하고난레벨이달라。”宇植被激怒了，一拳一拳砸在墙上，但每一拳都被多美轻松躲开。多美抓住他，走上去就是一巴掌，宇植反击，又被打两巴掌。宇植抓过多美的手，咔嚓扭断，又把他摁到墙上，重拳出击。可多美轻轻松松就躲过所有攻击，随后淡定抓住右手，自行复位了刚刚折断的骨头。整个过程眼睛都不眨一下。宇植再次进攻，接着多美通过意念控制地上的枪，宇植在房间里飞檐走壁，控制铁柜子做掩护，并拿它砸向多美。魔女不愧是魔女，从头到尾多美一路开挂，最终宇植和白博士都被杀死。多美回到实验室，拿走了剩下的六瓶药剂，然后离开了这座充满罪恶的基地。离开时炸掉了这个他痛恨的实验室。随后他来到医院里，找到父亲和昏迷在床的母亲。他把药放在床上，对父亲说每个月给母亲打一支，以后的药他来想办法。接着他又来到医院外面，挥手和自己的闺蜜道别。故事到此就结束了。魔女也是人，她也想过上正常人的生活，感受过温暖后，现在为了家人又再次迈入黑暗。反转很过瘾，但结局还是挺让人唏嘘。魔女二现在也已经上线，剧情是否还会和多美有关呢？期待一下，解说马上就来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这部电影叫做魔女，欢迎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